所有的观众朋友，欢迎来到 Project Hatcher。在今天的节目里面呢，我们会看到很多新创团队在他们创业的过程中所历经的酸甜苦辣。从上百间新创团队历经海选后脱颖而出的40间新创团队，将在 Project Hatcher 中与来自各个领域的顶尖企业家评审正面交锋，竞争投资机会以及总共1000万元的创业奖金。今天他们将在这个舞台上进行一场非常残酷的厮杀。你们用什么方式去突破这个国际化的一个空间的？国际化的形式？有信心吗？我决心。I'm asking you guys to help us out. It's a bit late stage for me. That's the answer you should get. 我们也邀请到了不同产业的经营者，在这里跟我们更深入的交流。Are you ready for this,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Project Hatcher. All right， 大家好。这一次在 Project Hatcher 当中，我们创造了一个台湾最大的舞台，把你们最厉害的产品或者服务介绍给台湾成功的企业家，甚至是一些成功的创办人，让他们看到你们，而且有机会争取到他们投资你们企业的机会，甚至可以得到最高奖金1000万元，1000万呢 ！Come on， All right， there you go。Project Hatcher 第一阶段 Go Get It 为团体赛，28位新创团队代表必须组队挑战，参赛者必须在3小时内从10大主题中挑选一个创业项目，构思出一个全新的商业提案，向评审简报。评审重点为团体合作、资讯整合吸收、商业嗅觉以及简报能力。10大主题为人工智慧、电子商务、物流快递、电动车、软体、数位健康、游戏、数位学习、区块链、影视文创。第一阶段的评审为前富邦媒体科技董事长林启峰、100万 YouTube 创作者阿滴、55688集团 CEO 林念真、好好好学校共同创办人黄燕杰、Startup Island Taiwan 负责人刘幼彤。晋级方式可能为全组晋级，也可能以个人身份晋级。只有12个新创团队能进入下一阶段。各位准备好了吗 ？Project Hatcher 第一阶段 Go Get It， 计时3小时，现在开始。Are you ready? Go Get It。Alright， 我们 Project Hatcher 第一个阶段，大家已经开始分组，而且每组现在讨论的非常非常激烈哈。到底大家来自不同领域，而且有着这个不同的专业背景，可以擦出什么样的火花？我们现在一组一组来了解一下好了。我们自己本身的技术是在3D Tech 跟Fashion Industry 里面。自己的特色是我对产品很有热忱，因为我以前是 R&D， 但是我后来转做产品，然后很喜欢设计。我的那个热情跟那个耐心都特别的足够。我觉得我是很了解跟融入市场的，我知道用户想要什么，所以我在做 marketing 上面一直都还蛮有自信的。我现在也很享受我的工作，就是在交友软体当 CMO， 也可以自肥一下，对。专长在行销嘛，主任跟行销，行销 present 应该什么都能讲，都可以。因为我从小就是一个 maker， 喜欢自己动手做一些新东西，或者发明一些新东西，因应这个新创的发展。所以我在2016、17年的时候就成立自己的新创公司。那实现的过程当中，当然也就得了非常非常多的奖。我比较可以先把 context 要不要先做出来？我是爱萨游戏的负责人 Aiden， 自己本身领域是做 VR、AR 跟 MR， 就是项目管理的部分大概有20几年的经验。
然后我自己本身其实也有在做一些 coding 跟系统分析跟系统开发，所以比较像现在的定位都比较像是 project manager， 然后是软体的一个专案经理的身份。我自己是那个 founder， 那其实我个人经验比较像是说以前比较偏 CTO， 就是技术开发，但是后来会比较像 CSO， 就是策略的布局，还有这些BD 的部分。大家好，我是那个时尚工艺的，我们就是专注在五金产业的，但是产业出身大概10几年经验。然后其实我们看到我们这个传统产业最大的问题点，大家都想要数位化，就说数位化的过程要怎么做，没有人会做。你们3个人各自的领域，突然让我觉得，但是我们其实有，你们的团队是怎么怎么结合在一起的？大概是一拍即合，对啊，对，我们传出了一个还不错的题目。OK。如果从数位学习这块去走的话，或许会比较好去讲一些东西的。你好，我是 Kevin。因为我自己本身是过去有13年的设计师经验，品牌设计师经验。很多设计师会去问，但我会问。我是一个区块链从业者，那我对区块链非常的有爱，那所以也希望以这个机会来认识更多新的 idea。我是 Toy Games 的 Ray， 然后我在公司里面其实是工程师，但是我跟我的伙伴们都是一群喜欢玩游戏的人，也喜欢做出让大家喜欢的游戏。我基本上就是整合大家的资讯，然后来做 presentation。对，然后他的话是因为他是 insider， 所以我提供我个人的经验跟我看到的事情，让大家做数据的判断。然后我的话是 dealing with all the numbers。interesting market。谢谢。 OK， 谢谢，加油！谢谢。我们是 Team A， 也是这次的梦幻联动 A Team。A Team 有点没默契啊。对，我是 Carol， 然后我是 Jack， 我是 Brad。好，那这是我们3个一起发厂的一个产品，叫做 Tingle Bear。那大家都知道 Tingle Bear 其实是彼得潘旁边的小精灵，它只要施一下魔法，就可以让你飞起来，飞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那我们的魔法呢，就是我们的 AI。好，那其实这个痛点呢，就是我很不满意我男朋友每次安排的行程都是太直男，或者是呢，大家去旅游的时候会发现一直吵架，回来就分手。对，所以这些痛点都是我们想要去解决的。还有像是旅行社，有时候他们后面因为一些不可控的因素，像天气，所以他们会影响后面的行程，所以他们就会耗费很多的人力啊，还有像很多的时间成本，或者是有一些不知道怎么切入市场的一些旅游景点，他想要拓宽他们的旅游产业，这些都是我们的 TA。但是，那我们的 Tingle Bear 要怎么去解决这些事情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刚刚做出来的一个 prototype。这是我的 AI 精灵阿丁，而且我有充值成男友版哦。我说我想要去这个马来西亚玩，然后他说好啊，那我帮你规划一下行程。可是重点来了，因为他知道会下雨，所以他马上帮我做到了实时的规划。他说，等一下会下雨哦，所以我们改去哪个地方好了，所以就避免了一次旅游的泡汤。因为出去玩其实分秒必争，出去就是时间就是金钱嘛，你都花1加9了。对，那我们还有这个 AI 经典的导览，例如说我今天去故宫，我想要听到阿滴的语音，还有他的样貌，对，还有我充值版男友的这个语气，来带我环游整个历史。对，那大家也会好奇说，那这样子会有谁买单？这个市场规模有多大？
那其实，在2025年，其实可以达到3.9亿美元的智慧导览的这个整个估值。对，那我们的 Go to Market Strategy 呢，其实一开始我们想要从 B2B 开始，例如说跟故宫、博物馆等等进行合作，那我们就可以获取大量的用户跟基础用户，还有大量的数据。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去跟一些，例如说电影啊，或者是观光型的大宗的国家进行合作，还有像这种价值型 IP 这种分入合作，来获得大量的用户的迭代跟分裂。那同时还有去优化我们的用户体验设计，增加我们这些用户他们的这些平均的付费率。我们希望这个Twinkle Bell 可以带给大家创造美好的回忆。对，所以 Team A。感谢两位默契，有击掌到。我是觉得这个痛点我觉得很明确，所以呢 TA 很准，所以你这个的跟你的 TA 的接触点，你们大概会在哪个地方，或是怎么样去设计呢？其实我们在旅游前、旅游后、旅游中，我们都可以做到。对，例如说我们在旅游前我们会做攻略，那我们也可以使用 AI。然后呢，旅游中遇到任何的困难，就不用去 Google 了，我还要去找很多东西。对，所以我可以直接使用它来解决。然后再来就是我可以听阿丽的声音。补充说明就是说，我们要解决是一个 conversational 的 UI。Yes. 那所以其实是在规划完之后，我们是 target individual C 嘛，所以我 C 出去的时候，我就要很动态，我想随性一点玩，但是我想要随性不想随便，所以我透过 AI 的方式去达到随性，但是你给我的 information 是非常非常完整的。台自由行它最大痛点就是它要花非常非常多的时间去做功课，做功课这件事情到了当时真正出去的时候还不一定有用到，所以有这样的一个 AI 旅游助理的时候，就会大幅减少想自由行或者是想要自己到处玩的这个群体的人，他可以一开始事先准备的时间，以及到了现场碰到一些状况的解决。对，然后刚刚其实有一个我想补充的，就是例如说独旅的人现在非常多，独旅的人他就可以一直实时的使用它，因为他不会先做好规划，或者是旅居的人，这些都是我们很大的一个 market。其实你们刚刚没有谈到一点，就这个产品如果要成功的话，其实它应该有非常强的 KYC， 也就是说，你最好能够知道你的 customer 他的 behavior 跟他的兴趣。然后去做很多的 tagging， 所以这样的话，你去规划的张三跟李四的行程可能都会不一样。可是那个部分是你们现在的 startup 非常难取得的。我是觉得如果有机会的话，要去跟有这样的 base 的平台去合作，可能会有比较大的成功几率。所以我们希望有机会可以去第3轮跟陈明明好好的解说这个方案。我问题是说，你们是真的会把它做出来吗？是啊。那这样子我就马上介绍给你们2个客户，一个是我们这一届的 Next Big 的方闹，一个是我们101那天才提说，很多的这个观光客到了101他就迷路了，而且他不知道要到101的哪里。而且这是101的董事长自己提出来的，所以其实你们一定要把它做出来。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这个。华丽老师，因为这个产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了。对，有在好奇，你刚刚说就是加值上去的东西，就是 AI， 然后声音可以选择。应该说可以选择，像是在买那个英雄。就是买皮肤的样的模式，对对对，就是、我可以加。所以你们不是比如说售票啊，或者是这个部分我说明一下，不是。To B 跟 To C 是这样，因为 GPT 它本身会产生一些大家如果说同时使用，它会产生 confidence 的那个信心度下降，因为它资料会开始乱说话。好，所以我们可以帮商业的客户，他们克制他个人的资料集，通过个人资料集去 embedding 正确的 prompt。然后再到GPT 里面去产生他们所需要的个人化的一些导览讯息。我们会对 To B 的场域收费，包括个人的博物馆或者是画廊，好，这些会对他们收费。我们讨论的非常热烈，而且甚至已经有人想要介绍客户给你。是好，非常好的 presentation。来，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下评审委员是否他们能够得到 Hatcher Stamp。媲美，不是好拍手。我觉得我们这个团队真的是蛮强的，所以我对大家都很有信心。后来拿了5个章，我们是觉得这是很棒。每次都 miss。对啊，而且就是的确有我们 address 到的 pain point， 就是他们真的 pain points。如果时间够的话，
我觉得评审应该不会让我们走。对，that was pretty interesting， 那个还不错。他是做得很好，他的那个痛点非常的明确啊。对，而且事实上，我觉得568不是有很多司机也是帮忙做 tour 的。对啊，导览的。对啊。那所以我觉得他很聪明，跟 B 收钱，因为 C 我觉得不太会想要付钱，但是 B 可能会愿意。然后一开始其实因为我也准备了一些 post-it 让大家来用，那当然每个人都还在磨合，所以一开始我可能拿 post-it 我都感觉到他说他很环保，不写 post-it， 然后他就写了密密麻麻的东西，这样就我们的个性跟那个都表达的蛮清楚的，所以其实那个当下我就感觉到好，我觉得 Carol 他是一个很好的润滑剂，所以我大概知道他可以去 present 或什么，然后那个 Brad 他非常的有知识跟 knowledge， 所以但是他讲太 detail 了，所以我们必须 control 那个时间。我就 Brad 就说，这个今天的评审真的懂 AI 的有几个，然后什么的，我讲的很那个有几个，然后 so 我们不用讲太难的，然后他讲的东西之后，我们就说这些都是那个我们不能讲太无聊的，然后又有 RD 又有 influencer 又有我们的 TA 之一，所以他就很厉害的 key 了 RD 的谱，然后我们就一直在想用什么脚本去把这件事情弄好玩一点点，所以的确一开始就已经考量了评审的一些特性。如果我是你们，绝对不会让这一队没晋级，因为后面就不好看。大家好，我是吉士多的哲伟。大家好，我是时尚工业的盛哲。大家好，我是艾萨游戏的 Adam。好，大家好，我们的团队是包含了5金智慧制造，还有 AI 模型跟数位学习的专业。我们的题目是传统制造业生产力增能系统，也就是 AI 老师傅。那我们看到一个社会问题，就是劳动力短缺，现在其实是缺工很严重。那主要是少子化影响。那所有的行业里面，其实传统制造业受到的痛苦指数是最高的。那但是其实制造业的占 GDP 的比例一直攀升，但是服务业的占 GDP 比例在下降。那我们认为这是一个重要问题。像台湾有很多隐形冠军，像5金制造，它台湾大概都有800亿的规模。那在全球来说，也会有439亿的规模，那算是一个大的产值。那针对这个问题，缺工的问题，其实目前大家的解决方案就调高薪水，但是调高薪水其实不见得找得到人，又找不到人。那我们提的方法就是 AI Assistant Manufacturing， 就是我们 AI 老师傅就出动了，就他要教，他就可以带他的徒弟建立 AI 模型，最后再把相关的知识透过这些平板、iPad 或是其他装置的方式，让这些新进的员工可以快速的做学习。我们的 AI 模型会随着经验去做成长，那这是一个参考的架构，我们也会用 LLM 相关的架构。那举个例子来说，像焊接，如果你焊错了，整批都不能用。那透过我们的这个 AI 系统，可以学徒可以照着它有焊道，照着焊道去焊，就可以达到老师傅的效果。可能本来你必须要hire 5年经验的老师傅，现在还有2年以下经验，加我们的 AI 系统就可以足够。因为我们团队的有人专长其实是在这个产业，在5金的产业。那5金其实是台湾一个很大，就是隐形冠军。虽然它可能没那么有名，不像台积电那么有名，但是其实台湾非常有竞争力。那像我自己是做 AI， 所以我们其实还有我们做 EduTech 做这个互动，可以做更容易的跟这些像老师傅要教给徒弟，怎么样做一个好的互动，好的这个EduTech 导入。所以我们其实做这个出发点，当然是看到其实它是一个很大的产业问题嘛，才真的有募资的机会跟这个产值。先澄清一下，你们这个公司它是利用 AI 来做 training 呢，还是利用 AI 直接就进到 automation， 可以用 robot 来把东西解决掉？其实我们目前阶段其实是在 training 的阶段，因为其实到 automation 那一块本身就是一个很大的这个制造的部分。我们举手工业好了，手工产业其实是台湾最大宗。对，那如果台湾手工产业其实往往就在于师傅的传承，像老师傅他们的力道功法，其实很难用传统方式1对1方式来训练嘛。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2代接班其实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年轻人不做这种事情，所以我们想要主打就是说，让我们的年轻人能够快速的加入我们这个领域。其实我们这个领域是很好玩的。对，那如果说我们将传统手工具导入一些数据晶片，把老师傅的这些数据收集之后，我们的手工具其实会去侦测
我们可以调模式。其实从我们定价模式，大概可以看到我们是比较像training，因为 automation 你光是一台机器就不止这个价格，一台机器可能就是100万级的价格。但是我们的部分提的是属于可行性高的，所以我们在小型的制造业大概都是它负担得起，那中型制造业像3到100个人都是属于它负担得起。那 automation 的大的机器的话，应该就是到大型才有办法去做 automation， 所以我们是做training。我想要请问，就是说在导入上面，导入到业界里面，到工厂里面的它的导入的困难点在哪里？你们有什么方式去做突破？其实我觉得我们的比较大的问题是前期的沟通会比较长，老板愿不愿意接受说，我加入一个新的自动化，加入一个 AI， 可以让我的产能提升，或是让我的经验可以做传承。这一点其实是那你们用什么方式？你们会用什么方式去突破这个前期沟通？那我这边补充一下，就是说，确实刚刚已经提到问题点了，因为我们的对象它传产，所以我可能会先用 demo 说明的方式，先用比较单一的方式去做一个个体上的说明，然后去让他知道说你到底得到了多少的效益，得到多少的一个结论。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是跑不掉的，因为毕竟既然是传产，你就要用传统的方式先跟他们做初步的沟通，再进一步进到像刚刚讲展会的部分，这些事情其实才是下一步我们要去突破的点。好，谢谢你们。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下辩论委员们，请审慎的决定，看看我们这个 team 能不能够得到他们的 Hatcher Stamp。好，谢谢。我们得了3个章，这应该是满分应该是满分应该是有啦，对我相信是有啦，所以这个我都能理解。我们这个队伍大概就是成军3小时30分钟，对，然后就几小时前成军，然后大家互相认识，我觉得是蛮有趣的啊，就是对我们在做的过程中，又对这个产业有更多的认识。我本身最差的就是我的英文能力，对，然后还好我有2位伙伴能够 support 这样子，对，我就很感谢他们2位这样。评审们好，我是 Ray。评审们好，我是 Kevin。好，那我是来自 Media 的 App 的 Paul。独立游戏啊，一直是游戏业的小小的钻石。我们很多脍炙人口的游戏都是花1年、3年甚至5年才能磨出一个好作品，但是独立游戏一直都有蛮大的问题，就是第一个募资困难，一个是我们众筹或者是在找投资人的时候，前期我们很难给投资人看到画面，所以他们不知道这个游戏到底好还是不好。第二个呢，就是浪费大量的时间和金钱在做测试。第三个就是第二个造成的结果，我们常常因为时间的问题，还有资金上的运用，游戏要上市的时候，我们都还在做修改。给大家看一个历程表，我们通常会花在这个64周，将近1年的时间在做测试修改，测试再修改。那这些时间，我们觉得可以被省下来。OK， 所以 with Omni AI， 我们能够做到的就是说，我们在前期的部分，我们可以快速的把场景、角色、风格，然后套入到 user flow， 然后做 prototype， 然后快速的做市场验证，并且 iterate， 所以可以大幅的减少所有的时间，所以我们预计可以减少1半以上，原本是18个月，我们可以减少到9个月以上。那所以说 with Omni AI， 我们可以做到的provide 的 solution 是第一个。让一个中型的独立游戏公司从1年3到4个游戏可以增加到6到8个游戏。第二个，每个制作的成本减少到50%以上。然后第三个，因为快速的市场 iterate， 所以可以很明确的知道市场要的什么，大幅增加游戏成功率。第四个，让所有的 investor 能够在募资的期间，能够很清楚的看到 base 上数据，能够很清楚的看到整个游戏的风格，所以让募资更有效率。好，那关于这个市场规模的部分，我们依据 Statista 以及 Steam 的市场分析资料指出，在2023年，全球游戏市场已经达到3600亿美元的规模。根据市场的统计啊，独立游戏已经达到24亿美元的规模。那在我们平台上面能够 cover 到的项目已经有22亿美元。那我们的平台采取订阅制的收费，每个月是249块的费用，那大约占整体制作费的2%。那相较于传统的15%，那我们可以替团队省下大量的预算。那依据我们的预估啊，在达到11.5%的市场占有率的时候，我们的平台能够产生3000亿美元的收入。OK， 好，那我们的平台我们也会依照不同的团队大小给予不同的就是收费的方案。那我们的团队来自于区块链以及AI， 还有那个游戏产业。那我们还在非常早期的阶段，我们希望让更多人能够认识并加入到我们的平台。好，谢谢。
哦，不错。我想要问一个先问一个很简单的，就是我很好奇那个 logo 是你们刚刚做出来的吗？对，我做 logo 蛮漂亮的，谢谢。Omni AI 很厉害耶，这样子，对不对？那不是 AI 生成的，是你刚刚直接做出来的。对，我自己哇，厉害，哇，太厉害了。好，那我问一个，就是我刚刚在听的时候很好奇的，因为我自己也很常玩游戏，然后我也很常支持中小公司所做出来的独立游戏，所以我很能够懂那个痛点，就是那个时间太长，然后玩家也要等很久，然后那资金会卡住。但我好奇的是，我可以想象 Omni AI 怎么样透过 AI 去协助玩法跟艺术风格的更加快速产生，节省时间。但是因为你们刚刚讲到，这个 AI 也可以让公司确认市场的 feedback， 这个游戏是不是好的？这我想要听听看是怎么样透过你们的服务做到。OK， 基本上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可以快速的，因为生成风格了嘛，所以我们可以based on 快速风格，还有 based on 我们的 TA 的 research， 我们可以做 A/B test， 所以我们一次可以就等于是说可以快速的做3款游戏，去大量去测试，所以 based on 所有的 feedback 很快。OK，got it。那我想 follow up 问一下，就是如果是这样子可以同时产生不同的 model 去测试，那为什么你的 subscription model 是 based on user， 而不是 based on 可以产出的这样的数量做 evidence？ 我们有调查过，根据业界，基本上他们在游戏的 SaaS 的阶段，大部分会比较习惯是订阅制，所以我们目前就是采用订阅制，让他们不会对我们的产品 too alienated。对啊，对，我的意思说，因为订阅制是没有问题的，只是你们是 based on 不同的 user 人数嘛，有4个人、10个人、20个人，然后有不同的category。那为什么不是比如说 SaaS 有些是 by feature 去分，对，比如说基本功能是 basic， 然后进阶一点 advanced。那你们为什么是选择了使用 user 的人数，而不是feature 或者是你刚刚说的同时可以测试的 model 的数量？因为我们其实是摆 phase 在开发我们的功能，那我们现在这个 phase 里面只有一小部分的功能，所以我们是先以比如说图案跟 UI 跟 wireframe 的这些产生。对，那之后的话，它会再更细分，就知道比如说有一些故事情节啊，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比如说你是 RPG 玩法还是动作游戏的玩法这种，那才会摆 feature。问一下，在目前市场上啊，在你想这个 idea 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竞争对手？而竞争对手现在它的市占大概是什么样的情况？目前的话，竞争对手最主要的话是 Figma Wireframe Designer， 那他们的市占大家都知道，就是非常非常大。那还有其他的一些，目前还有其他的 AI tool、Storyboard 这些竞争对手，但是他们的重点就是 They are building tool and we are building workflow。That's the difference. All right. Anyway， 非常棒，谢谢。因为不太确定这个盖章的意义是什么，但是就4个应该，如果以100分比是80分的意思。像是我们的竞争对手啊，然后还有我们的市场规模以及我们的一些商用的分析，就是资金要掌控的还行，然后也有准备好就是导师要提问一些内容，就是刚好第一个评审是阿迪，他给的 feedback 很正向，所以我觉得之后的 QI 都反而更有信心，就是觉得至少不会是对你有弹琴的感觉。谢谢阿迪，谢谢阿迪。电动车现在买不到一台10万块台币、20万台币，因为我看电动车，我是很看重它的位置。对，我的想法是这样，它是一个体验。OK， 我不见得一定要用现金购买的方式去取得这个体验方式。我的背景其实，在绿能绿电这个领域已经近20年的时间。那最近当然绿电，我们跟电动车的相关的议题也是非常的接近。其实这个的议题我先提电动车，因为电动车我之前在电动车纯4轮的那个车厂待过，所以我有做过一些研究。然后就他们刚好都有一些关系。很巧，大家跟城市找到了。那您这边我比较是医疗相关，跟专业专案管理相关。OK， 所以你来 manage 这个 project。这个组合还蛮不错的耶。我觉得我们蛮有机会晋级。那如果不是团队晋级的话，我觉得我身边这2位，他们都有术业有专攻，而且在讲的过程中都非常的专业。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就是榜样这样子。我还蛮有信心的。
这是一个，我觉得做事情信心很重要。我是觉得我们绝对有机会可以晋级，我是有绝对的信心。如果最后 very unfortunate 我们没有晋级的话，对我来说，我今天的收获是大过于今天没有被获选，因为我觉得这2个 partner 聊下来，其实我们未来真的可以去 create something， 我觉得那反而是比较重要。我是 Go Sky 的 Fash， 然后我们公司就主要是在做这个粉丝的 CRM， 像这样的一个软体公司。现在创业5年，对，所以蛮鼓励大家创业的。如果有机会的话，成长蛮多的，这5年飞快性的学到很多东西，这样。我是围棋人科技的 Jack， 然后我们是一间专注在做围棋教育的科技公司。那目前我们的主力产品佩嘉围棋教室，已经是台湾最大的围棋品牌，接下来要往国际的去发展。我是汪喵星球的上，那我们在10年前成立，那目前我们的使命是希望让健康的宠物食品，让每只毛小孩都可以负担得起。OK， 他是甲方，是乙方，那我就运营一下，就是主持人。我听说你们在构思这个 idea 的时候，就这个 idea 是怎么来的？因为我们有算了一下，大概有3个小时，然后我们就有做区分，大概发想简报跟这个时间。那其实我们算起来大概就45分钟可以想 idea。然后我们在这45分钟里面，我们先尽量不要去陷入到就是解决方案这个问题，关注在我们到底想解决什么问题。所以我们就一直抛我们看到的问题，然后我们找一个比较共鸣的。对，其实我们也有想过是不是可以更贴近评审可以理解的。不过这有一个问题，可能就是，那个问题可能小众。Anyway, thank you, good luck. 谢谢，加油 ，Thank you. 大家好，我是 Next EV 的 CEO， 我叫 Steve。Next EV 的 David， 你好。我是 Kevin。我们是 Next EV。Next EV 是未来的电动车订阅服务平台。我们想要创造的是智慧、安全、安心还有健康的电动车绿电订阅服务平台。我们都知道，全球包含台湾都迈向净零这件事情。但是现在到目前为止，我们都知道使用电动车的几个痛点：底层焦虑、充电不易、充电要排队很久、电费贵的一些问题，还有你的电动车本身的充电来源，它可能是灰电，还有一些碳排的相关的问题，还有付款 payment 的一些问题等不便。那 platform 原则上来说，它是一个生态系的部分，包含了未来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创新的订阅服务模式。再加上我们过去会做一些发电端、绿能端的一些电网的平衡 infrastructure， 还有充电桩的跟不同的运营商做这样的服务，包含 ESG 充电规划，还有一些相对应的安全科技的一些建制。所以我们产品的特色会包含几个部分，第一个是电动车的订阅，包含 B 端、C 端都会涵盖。第二个，我们会透过我们过去在安全的一些，包含车联网的一些服务科技等，我们会去 combine， 知道一些前面的一些用车状况跟用车端的安全。第三个，包含我们过去对绿能相关绿电交易的领域，还有我们能源管理系统呢，我们可以做到区间的微电网的社区的电网的平衡，也包含了未来的碳权交易跟绿电交易跟消费者回馈的部分。意思是说，我今天如果假设我去订阅一台我的电动车，在闲暇我没有用到车的时候，我可以 sharing。我们可以跟不同的 Uber 或者是像台科大的这个或者是台湾大车会合作，他怎么去利用它的闲置的车子的时候去做这样不同的一些服务，也包含电站兼日常维运跟附加的功能等。我简单补充一下，就是针对一个补充，这是属于我们讲的一个主动式的一个安全，我们会有些比较核心的一些技术，其实这几页都是 OK。Thank you， 谢谢。好，感觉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题目啊。我刚刚听到有很多的面向都要做，很多的痛点要同时在这个 project 里面解决。我有没有理解到说，包含充电桩的建制、购车，还有可能租赁，要等于 to C to B， 然后场景全部都要涵盖嘛？是一个这么大的
没有，他们是轻资产，所以不是这样。但他是另外一家公司要去油车嘛？那还是说什么？这边可以再说。我稍微回答一下，简单回答。这间公司它是一个电动车的订阅平台服务公司。那原则上我们可能会先推出5款电动车品牌，那可能价格从每个月你只要付9900到14900不等。我们有算过相对的财务模型。那原则上，如果就重点是谁来买这个电动车的 upfront 的 investment， 那我们当然会有另外一家资产管理公司，那上面可能对接私募基金保险公司，因为它要的是一个长期稳定的一个现金流的投报。OK， 但是这个平台公司会负责在行销品牌跟客户服务体验等。那第二个回答问题就是说，在 infrastructure 我们不用自己去构建充电桩，因为现在已经很多的 CPU 充电桩的运营业者，但是我们的角度是帮这些运营业者带车流到那边去做充电服务。好，3位应该都有过去 background 上的特异功能，只是没有看得出直接就是在这个事业上面你们能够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如果说它是一个订阅平台，那每一个可能在电动车产业的玩家都可以做这件事情，那你们要赢过人家的点是什么？第一个我们的核心技术，刚刚我们的大楼技术长有说，其实我们会去导入我们的 AFC， 就是 Airflow 的一个 control 的 technology， 它是一个不是 UHD， 可是它是像是利用你光影折射的时候，你可以用虚拟像你钢铁人或者是这样操作方式，在你做 in-car experience 的时候，同时 focus 在你的用车的行为跟安全，我们可以去串这个车联网的部分，去提供这样的软体的服务，这是我们过去的其中一个核心技术。那第二个核心技术就是在我们 Kevin 他过去在医疗科技，我们有一个奈米的涂层。然后它是因为我们想象的情境是说，我在没有用车的时候，我可能会借出给别人用嘛，可借给别人，我回来的时候，我车子要保持它的干净消毒啊，所以我们有这样的奈米涂层去很快的情况，3-5分钟就帮全车做消毒。接下来我们就要请我们的评审委员们，你们审慎的考虑一下，看看他们是否能够得到他们的 Hatcher Stamp。Kevin 刚刚说了，我觉得我们有 win back 蛮多分数回来，因为就是刚开始我们要谈的 scope 是很大了，那我们在做的是整个生态系的一个规划，所以在问答当中，我们也是尽我们所能，就是再重新 redirect 回来，然后再做一些聚焦。我们讲的面向有很多，所以有些评审可能他 catch 到这个没有，当然他有提出一些问题，另外一个评审帮我们回答了。所以说，至少他们有彼此沟通讨论，代表我们有引起的一个话题。对。然后我今天还蛮感谢另外一个伙伴，他今天在表达的过程中，我觉得还不错。就像我们刚刚讲的，最后还是要把它挽回接回来。所以我看这3个章，心情还挺不错的。嗨，我是 Ghost Sky 的 Fish。我是汪喵星球的上。我是黑加危机教室的 Jack。上个月有一个网红打造他的 AI，一个自己的 AI 的版本，然后跟上千名网友谈恋爱，然后在1周内就赚了220万。然后我们觉得，这个不仅应该用在谈恋爱，应该是每一个网红、KOL 艺人都可以打造 AI 版的自己。那同时呢，其实对于粉丝来说，大家也都知道现在短影音嘛，所以其实很碎片化，跟网红之间的连接其实很浅，甚至他根本不记得他看的那个影片到底是哪一网红 PO 的。那同时也造成了这个社会上说这个记忆力越来越差的这个问题。同时呢，对于这个其实 KOL 他也有一个有点担心被绑在第三方平台上，他也常常就用一些像 Substack 啊或者相关的一些独立的 KOL 的内容的互动工具，直接面对他的粉丝提供内容。那我们在想，我们其实可以创造像这样 AI 的一个体验，不只是去看最新的剧照或者是影片，其实如果看到这个剧照的时候，也可以跟许光汉聊聊说，背后有没有一个这个戏剧中最有挑战性的部分是哪里啊？哇，那就开始跟他有一个 AI 的互动。那像这样子的话，其实对这个如果他觉得这个很有帮助的话，他也觉得这个体验不错，他可以订阅，
这样也可以对创作者有额外的一个订阅收入。其实创作者可以自行决定它的价格。那从我们做一个 market research， 全球来说平均大概是$5到50块之间。那现场有阿迪嘛，还有这个黑加加，这个一定是$50这种最高阶的这个最高阶的这个版本。要确定有人买呢。对，我们透过很多 YouTube 的一些频道，其实已经大家看了佳佳的这个一些影片，就开始对围棋有些好奇，那开始尝试。那这个过程中难免会遇到一些挑战嘛，比如说没时间练习什么的，也可以问佳佳说，当初他们遇到这样的情况，那他是怎么克服的？那有这样的一个对话的一个体验。好，那我们团队也介绍一下，那像 Jack 他跟黑佳佳还有上100位的这个 KOL 合作过的经验。然后我自己的话就是曾经开过像这样粉丝的 CRM 的一个公司然后也受过矽谷的投资。那上呢非常有运营的经验，从0个人快速成长到300个人团队的运营经验，所以我们觉得是非常适合的一个团队来打造这样的产品。我好像是 TA 我要使用 That's right， 我要使用他们的服务，你非常适合啊 ，Yeah。就是先想你会用吗？我会用吗？你会用。我好奇的会是因为我觉得对创作者来说最珍贵的是时间。所以今天是用 AI， 然后节省时间的方式，还可以巩固跟粉丝之间的互动，我觉得是很有吸引力的。但是我会想要知道的是，那要怎么样让我的观众信服说，这个 AI 所说出来的讲法真的是我本人的想法？就是这边呢，其实是我们会去大量的去把，譬如说像阿滴的过去的一些可能是经验或者是 YouTube 上面的这些东西，全部都录入进去，或者是你自己也可以训练进去。那我们这边会用到 OpenAI 的一个叫 Embedding 的一个技术，然后会去确保说它不会去自己产生它自己的想法，就是它还是会原汁原味的去表达，譬如说你曾经的某一个经验或者是故事，对，那去限缩这个东西，让它会变得更像是你本人在讲的事情。你们怎么样去维持这个产品的 stability？ 也就是说，假设我有一个虚拟的女朋友好了。那他今天跟我说这些话，跟明天跟我说这些话，跟后天讲的话，如果你中间跳来跳去的时候，对我来讲，这就是一个假的女友，就是欺骗我的女友，欺骗我的 KOL。这个技术上也是可以做到连续的，对。像现在包含像我们刚才在做这个简报，其实我们也跟 AI 协作。那其实这个过程中，它是可以延续记忆我们刚刚的话题的，所以我们接下来想说可能会被问到什么 QA 它也是记忆了刚刚的这些内容，然后告诉我们可能会被问到 QA 这样子，可以帮助我们准备这个活动。那会不会我们2个人交的女朋友讲话都一模一样，就觉得这个女生就同时交了5、6个男朋友，就是我们5、6个，所以我们会觉得很受伤。哇，所以确实会发生，对，所以在真实世界发生的事情，在虚拟世界也会发生的。创作者然后约会都是约看同一部电影，但是创作者没有要跟我们粉丝们交往，对，没有这个问题。他们现在还没有要 aggressive 到变成女友个人的女友，他现在的只是让已经有了知名度的 KOL 可以有一个分身的概念。对，没错。我们曾经有个想法，就是让那个蒋介石出来跟毛泽东对话。对，那我们接下来就要看一下我们的 judges， 请你们决定一下，你们审慎决定他们能不能够得到 Patcher Stamp。好，谢谢你们，谢谢。这个呢，我觉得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然后而且我觉得不只是简报，我觉得我们选的题目是市场真的需求，就不是我们为了这个活动就是 make up 然后随便想一个。对，是真的做了一个调研，有验证过的需求。我们当然喜欢的就是它特别有验证，所以我们挑已经有验证的案例做验证。这个题目说不定真的会落实，然后他真的有可能会直接做，然后他也会 support， 然后我有可能成为第一个客户，这样子。这是铁定的。这个应该会吧？对啊，对，大家都4个，这样吧？大家都5个。节目播出发现有个人被打脸，的吧？在场所有新创的参赛者们恭喜大家在我们今年的 Project Hatcher 第一个环节 Go Get It， 你们都已经顺利的完成了你们的任务了，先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来参加的人都是非常有经验的创业家，不管是设立战场、准备资源，他不是只是自己在讲，他了解，他是要跟别人做沟通。3个还是要看他的
痛点啊、提案完整度啊，甚至在 QA 的时候可不可以临场反应。一开始的想象就是它可能会比较松散一点。今天蛮意外的是，有一些有蹦出新火花的，真的是把2个或3个领域就是糅合在一起，然后变成是一个听起来非常非常完整的服务。第一个是你的解决问题是什么？那第二个是你延伸的这个问题的 TA 是谁？那第3个是你怎么解决这个问题？这个案子里面到底它的可行性，怎么样设计去攻击的一个战场？创业家应该要有的一个热情，这是我还蛮在意的。基本上每一组都能够发展出来一个还不错的 business， 应该可以孵化出来一些还不错的生意。接下来我们就要公布入围的队伍。把每个人不同的重点聚集成一个集大成的智慧。这个是我的奶奶。这东西其实是有国际化的一个空间。我们知道说我们需要如何帮助老人，60岁以上只有我。老实说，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尽力。恭喜！好，掌声来鼓励一下。接下来要由 Austin 来帮我们 announce 入围的个别参赛者。接下来在这一段 pitching 上面，我们有 YouTube 的 co-founder Steve Chen， 还有 Twitch 的 co-founder Kevin Lin。Could be the most important day of your life. 英文没有很好。It's only the beginning.